昨天甚至连吉英克斯都选出来。对，尤米应该就是拿来配希维尔的啦。阿希尔可能挺没有放过啊。既然你撒谎不抢，我好像也没什么道理不选。不然还是接着的话 ，Fnatic 想要先抓 AD， 我选择是克里斯达，要在对线上打出宰制力，因为他们前面绑了这两只中野，你就没有选卢娜的空间的。那你再往下放的话，路线是高级被按掉，所以他们选择先单挂一只克里。那单挂一只克里斯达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当你的辅助是 Healer 伞的时候，你的辅助应该是 ban 不完的啊，有很多了。而且现在这个情况下，有可能是要往弹球筒来走，结果在辅助上面还是能够配到瑞纳达。以打线层面 ，Fnatic 下路前场比赛感觉又会打得很凶狠。现在蹲在的是这个点草里面，想拉拉看 Scout 走出来，看到直接就闪了。OK， 这边可能是有抓到对面的习惯了，所以要一分三十秒准时来入野了。在禽兽上面的话，其实 Fnatic 这一波是有针对到的，但是这边是四个人，而且连圣翔哥都赶过来了。可能会是一个重击的比拼，但 EDG 选择先行的进攻，往前一拉的话，是直接先逼出了一个虚弱，然后交出了进化解掉，反身 Viper 一个回旋之刃，在这个窄口里面刮的是满堂彩，闪现过去是拿手的 First Blood。这里希维尔开始连续的进攻，黑的闪被打到剩下300滴血，血量继续的掉，闪现上墙，但 Viper 隔墙一个回旋之刃，拿下了 Double Kill。Fnatic 这个忽视掉了 Viper。希维尔的一等哦，他的 AOE 伤害是完全出乎意料的太高了，而且这里惨还要更惨，而且我觉得 EDG 这边也很聪明，是他们感觉是有预料到对面有可能去尝试这个进野，所以圣翔哥他刚刚一开始一级炸裂很尴尬，因为这个一级炸裂的话，他们这个下路的候选价值就基本上发挥不再出来了，哇，一级的Viper 作战能力真的有点强。交了进化解虚弱，但在这个窄口里面回旋之刃太猛了，而且不但是这边对面上路有先靠过来，而且 Humanoid 的阿吉尔其实也好像第一时间没有想要来支援这个会战的意思，所以维克特其实也是先到，刮到他的一点的。哇，波比这里六鸟没吃到，而且还有 Viper 的晋级，交了个闪现，远方的死亡射线。那至少好消息是哦 ，Razor 过来想要针对 Viper， 先开了一个 W 技能，但也逼了个盾牌 ，Q 技能打破，顶回到了黑伞的旁边，后面套上了一个虚弱，杰杰过来 cover 一个虎啸龙吟，命中到了瑞纳达的身上，来不及死者苏醒就直接倒下，后面交了一个进化，但下半部也是一波崩盘的局面，杰杰又是把对方的人头给收获之后，这是一个4-0开局，直播的进，可能真的是有点失望啊，跳不太动了，这就是一等的。差别过来还没看到，对，赶紧开了一个 W 技能，但猫咪的一个追击，赶到中路来。那 Fnatic 这边很奇怪，他们在双这个已知对面双人线摆中路，已知先放了一根眼睛稍微看一下，但 Upset 也是知道他的位置。猫咪的缓速奇幻图腾搭配的是最终篇章，定在原地，进化解掉，耶，哇，好爽！虽然说没有预示者，他现在是很开心的，来了一个 R 闪踢回来。请 Viper 拿头啊，最后变成了僵尸。那这个就是 Healer 闪的日常。再来看一下这边 Wander 的追击，没有闪现。壮阳，对方的 Scout 是没有闪现的，在这个三狼池里面，最终是无处可走。哇，现在看一下这一波，这到底是什么？可能嗨了，想点个眼睛啊，还点了两下眼，真的稍微有点过分。一下就多了啊，点两下那是没有办法了，这不杀没有道理啊。而另外一边的 Scout， 哇，我已经这么猥琐了，那、还是没办法。Wander 已经放弃这个线，他知道再上路继续这样对个10年没有意义，都没有意义了。所以其实付出的代价是两座外塔，甚至是中外塔都拿掉了，这是有点亏。哦，这次真推，但伤害部分虽然说 Flanger 他是已经没魔了，但现在往下半部来走，反而是波比被抓到，直接交了一个闪现。是，不管是。希维尔，不管是猫咪，不管是维克特，其实他们的 poke 能力都更好。来抓 Scout 绕单，教羊想要抓 Scout， 打到了半血，在一个赤焰吹袭逼出闪现，然后往前再拉过来，反而是维克特自己要倒了吗？最后是 Wander 换掉了 Scout 的人头，后续的话 Flanger 也被抓到，这个酒桶看起来也是岌岌可危，加上波比的一个壁咚 ，Humanoid 在侧面的话是来到了主力战场 ，Flanger 拿下了两颗人头。Scout 这个闪现没有先按出来，有点伤。那看一下 Viper 这边想要跟猫咪来三打四吗？哇，希维尔和猫咪可以拯救全世界吗？但往前一撞的话是撞到了 Viper， Viper 赶紧开出了一个护盾，但开始是持续的连点，杰杰收下了对方的一个人头，克里斯塔还在跳，但完全没有伤害。Humanoid 的话操作了一个虚弱，但还是直接把 Viper 给推死。现在是两个双 D，Fnatic 打出了 Ace 啊！哇，这个就是在小组赛2连胜的阿奇尔 ，Oh my God， 欧洲法王。哇，两边的双 C 在这波会战其实完全是操作分高下 ，Scout 这个闪现没有按到。
让他在按住闪现之前已经被打到这个残血的血量，被追击到死，导致其实 EDG 在开打前就已经是4-5。虽然说Hilton 也倒掉，但是 Flandre 这边也因为被切割开来了，所以让整个会战最后是4-3。但4-3的局势 ，EDG 理论是完全有办法接战的，因为 Viper 这个时间点他的状态真的是太好了。可是哇，后续就看一下 Humanoid 这个 Argent 是怎么翻到的。一开始本来以为是 Viper 要点起来的局，这看起来很像是要点起来的局。哇，直接闪现，对，直接闪现推。虽然说 Mako 虚弱有吓到，但是Viper 的闪是来不及交出来。哇，车子碎了，但接着的话 ，Viper 想前面杀我，现在想要来复仇一下，但并没有成功完成的击杀哦。因为前一波其实打完之后已经太惨了，龙是没打到的，所以现在还是刚刚的二龙局啊。那 Humanoid 这边有 TP， 可以再回到战场上，好像没有特别重要。来看一下这边这个坦酒桶要不要尝试，顶了一下二，不过没有特别的胃口嘛，还是把二给炸回来，炸到了正中央，搭配的是猫咪的最终篇章，但也逼出了二的教养，有一个守护者裁决把人给敲走了，现在想要来针对圣枪哥，但往前又是一个肚子直接走掉。现在会是 Humanoid 陷入很差的位置，直接推了一个空杀防壁，但是直接空掉之后，让猫咪拿下了 shutdown。这里沙皇移倒，那变成是杰杰的输出时间，来了一个 R 闪一 v 二，地道士告的面前又是由猫咪收下人头，拿下了 shutdown 之后 ，Viper 往前连续的铺垫，现在已经没有任何人可以威胁他。尾端的回旋车也是刮掉人头 ，EDG 打了一波大获全胜，准备来超向巴龙。中间其实一度夹的还不错，对，这巴龙是把破口完全打开来了。我要抓一个圣枪哥应该不太明智吧，这应该要抓很久的时间哦，自己家里可能会没有逼出了。还差1000多块左右啊，踢了一下，现在连杰杰都可以开始调皮了。我现在是理心带猫，但是往前一炸是把 Wander 给炸到了一半左右，要试试看。但现在掉到了半血喽 ，Wander 已经快要进入斩杀线了，而且搭配的是回旋之刃的伤害，蛮关键的，没有把 Razor 给炸回来。如果这炸回来，打野倒了，那是巴龙和小龙都要一起掉了。如果掉闪也等于不用打。又出去插两下，他快倒了。壮阳最后是往右边来撞，但并没有成功的命中。要看猫咪能不能回得起来了。这就是 Humanoid 的伤害。哇，先吃一下。Fnatic 知道必须得打这条的小龙了，关键一战在30分半。对，这边少了二大局，其实影响还是蛮大的哦。但 Flasher 超硬，先顶在了正前方，这条小龙已经快掉了。最后是波比拿下了火龙，但接着来看一下 Viper 的输出位置，目前是没有太多人可以威胁他。Viper 直接拿下了 Razor 的人头，波比已经倒地，然后现在变成是上主，赶紧交出闪现往后跑，丢了一个恶意收购，但是闪现直接规避到这个烟雾，加上一个虎啸龙吟，但并没有命中。黑了闪的话，也成为手到擒手的目标，开启了一个惊人，但惊人起来之后就是一个回力镖，直接将其丢子黑了闪倒地，让 EDG 准备要来拿下八龙。来试着攻破 Fnatic 的中上高地，不急不徐找到机会，想开姐姐一个壁咚，但对方也造了一个爆炸酒桶，这边是秒杀掉了打野，让 Fnatic 撑过了这波的攻势。这边能不能发挥一些 poke 知道的能力？想要来炸人了，想把对方的阵型给炸散。不过现在的话 ，Razor 又是直接敲了一个守护者裁决，把目标盯上了是 Flanger 的身上，但并没有太多的效果。现在二教养，但马上就要被融化，这个山羊肉马上就要进入到对方的一个射程范围当中。最后的话，酒桶是残血没有，但是我这一推，是直接推掉了对方的维克特，然后再杀一个李欣。但最终的话，还是被维克特给直接电死。反正是属于 Viper 的输出时间，一连串的回力镖，最终是将对方的成员给全部处决。EDG 打出了 Ace， 准备要来直接制导黄龙。全部都已经玩到最好了，但是真的两边在会战拉扯的能力上，有猫咪跟希尔在那一方始终是比较强。你可以看到刚刚在两边对打大雪炸下去之前，其实切坦的速度就有很明显的差别。Viper 切坦速度真的太快了，8000点的会战输出，哇 ，Humanoid 已经很努力了，这波已经是杀掉两名成员，但依旧无法阻止 EDG 的高歌猛进。在五名成员都已经阵亡的情况下 ，EDG 朝对方的门牙塔来迈进。两座的门牙都已经炸裂 ，EDG 准备要在36分钟笑纳自己 A 组的第二场胜利。